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0号礼拜二，还在双十节连续假期最后一天当中啊。但是我们节目呢，礼拜一到礼拜六天天都会在空中相见哦。我们在12月要举办2个国外旅游行程，一个是泰国7日游，一个是张家界的自由行啊！如果听众朋友您有需要讨论的，您可以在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5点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今天节目当中呢，今天要介绍我们有一个新的访问来宾哦，这个来宾是谁呢？就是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主治医师林宏哲林医师哦。林医师呢刚从美国斯坦福哦，他当初去进修半年，其实是为了打呼，因为很多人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所以呢他到美国哦念书念了半年，刚回来3个月哦。本来以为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专攻的是去学睡眠，他说丁不是，是因为呢他耳鼻喉科的专科里面呢，我相信很多人会有打呼的问题，会有睡眠中止症的问题，那么一定也会影响到他的睡眠，所以我们要来访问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林医师早安。丁早安，我是三总耳鼻喉科主治医师林宏哲。林医师，你现在目前是在内湖服务吗？我目前在内湖总院服务啊，那也有在基隆跟松山分院看诊这样子。你的专科是耳鼻喉科嘛？那我刚才在录音之前，我就问我们的林医师说，譬如说有些骨科它还有什么次专科嘛？那你们耳鼻喉科有分得这么细吗？耳科、鼻科、喉科，那还有头颈外科，现在新兴的是睡眠外科这样子。所以你的主攻算是睡眠外科吗？是的，丁。聊到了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我们知道这个也归耳鼻喉科管嘛，所以我们先来聊一聊。当时你从学校毕业之后啊，一般不是要选科系嘛？你怎么会选耳鼻喉科呢？其实一开始是因为我小时候就是感冒都去看耳鼻喉科啦，对于耳鼻喉科的医师很崇拜，立志觉得希望以后成为跟他一样厉害的医师。经过一番激烈竞争啊，选到耳鼻喉科这样子。所以你是从小常感冒，经常去看耳鼻喉科哦。但是聊到了这个耳鼻喉科，好像他不只看感冒，只是我们一般人自视的印象没错，就是一般当然知识印象会觉得耳鼻喉科就其实看感冒，耳鼻喉科在医院分得非常细啦。那耳朵当然就是比如说会看一些听力的问题，不管是新生儿的听力筛检那些听力退化的问题，那中耳炎那耳膜破洞那个都需要做这方面，还有耳鸣的一些方式的处理。鼻子就是比如说鼻窦炎鼻中隔弯曲或是甚至鼻关需要做鼻整形，都是由鼻科来处理这样子。那喉科那其实就是管所谓的音声医学啦。那比如说声带长茧或是一些吞咽的问题，可能都会找喉科来处理这样子。那头颈外科其实就也范围很广，那比如说一些头颈癌或是一些甲状腺的癌症都一并会做处理。那另外其实睡眠外科就是也跟喉科有点接近扁桃腺做切除悬雍垂的一些的拉提，这样改善打呼。那比如或是舌根舌扁桃的肥大，做一些部分的切除手术。刚才我们的三军总医院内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非常清楚的介绍耳鼻喉颈部的这个一个科别的那个内容但是我知道林医师其实你最擅长的就是有关睡眠外科嘛。当初选了耳鼻喉科，当然大大小小的病症你都看嘛。可是当时你到美国去念书，为什么会从这个打呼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开始，进而去美国半年跟学习跟这方面有关的呢？台湾就是慢慢就接触睡眠医学了，那也加入睡眠医学会。那其实台湾蛮多前辈都开始在朝这方面做，做得不错。那会去史丹佛进修，主要是也想提升自我。不管睡眠的医学，就是比较内科方面，它是那边的发源地啦。那其实史丹佛的睡眠外科也是远近驰名的。那美国少数可以训练睡眠外科这个研究医师的单位，大概只有2个左右。那其实史丹佛就是其中一个
地方。那另外一个就是斯坦福之前有个老师，也跟台湾有很密切的合作啦，也因缘机会认识，刚好有这个机会，想说去这斯坦福进修。那另外一个斯坦福在近2年，其实他们的鼻喉科排名非常前面，在美国的 US News 里面，其实都是连续2年都是第1名。那也是我想说去国外看一看，看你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学习新的东西，然后回来贡献所学给台湾的民众这样子。这些年大家一直很重视睡眠障碍的问题嘛，可能我们谈到说，如果不是说因为打呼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这也会影响到睡眠。其实谈到睡眠失眠的问题这个面向有很多，但是我们今天就是锁定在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一方面的问题。那你刚才谈到了史丹佛大学对于这一方面的研究那我说先来问一个问题好了，你去了美国半年，你可能也会看到很多西方人的例子嘛。那西方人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比率跟我们东方人比较起来呢？西方的饮食习惯不一样啊，肥胖的比例会比较高啦，所以面向其实根本不一样啊。所以说他们在门诊上其实有一些过重啊，甚至肥胖的病人相对会比较多啦，跟台湾的族群是不太一样的，跟台湾也很类似啊，就是睡眠这个不是只有一个外科来解决，那其实是一个多专科啦。斯坦福来讲的话，算内科啦，就睡眠医学科。他们就是会先评估，包含说你有没有失眠啊，你有没有什么障碍这样子，那排一些睡眠检测。要介绍对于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治疗的方式呢，这个我们待会再聊那么我们想请问林宏哲林医师帮我们做说明的，就是刚才呢，譬如说有关打呼影响到睡眠，东西方有什么大不同？你说西方人可能饮食的关系，他们人好像特别肥胖你知道在国外那种高高壮壮胖胖的人特别多，特别是美国像丁丁就觉得自己胖胖的，可是呢，你知道我到了美国就觉得自己是小 size 可是你知道在我们台湾，这个也是一直被提出来说，你过度肥胖的人或者你肥胖都会造成很多疾病的一个影响。但是你知道吗，我接触到很多中老年人跟我说，丁丁我一点都不胖，可是呢我打呼很严重，我老婆几乎都要跟我离婚，都要跟我分床睡。所以在我们台湾是不是比较不会受到体型的影响？那造成打呼真正的原因到底是什么？会建议找比如耳鼻喉科的医师来做一个评估啦，因为其实我们要先从这个解剖来考虑啦。那第一个其实通常我们会看你的鼻子，比如说有没有鼻中隔的弯曲，那有没有鼻甲的肥大，比如说慢性鼻炎，那鼻甲就会肥大，或是说一些过敏的问题。因为毕竟吸气第一步通常都是从鼻子进去嘛，扣除那些张口呼吸的病人，那这是第一个。那另外一个我们会去看你的病人的软腭啦，还有悬雍垂有没有过长啦，然后它软腭是不是很塌陷这样子。那同时看嘴巴的时候也会看你的这个舌头啦，那舌头是不是很高那包含去美国很重要，其实还是我们会看它的咬合啦。那其实因为一些咬合，有些人下巴后缩，病人他本身呼吸道就会比较狭窄，那这种人可能就是也会打呼，也会影响这部分这样子。其实的确会去算病人的 BMI 啦，或去看他BMI 的部分这样子。那其实另外一个我们就是会做一个内视镜，去看比较深的地方，因为像舌根啊，那或是说会咽的部分那其实我们毕竟肉眼没办法看得到啦，这样去看。还有个就是包含评估的部分就是现在比较新兴的啦，就是台湾蛮常推的叫睡眠内视镜。那其实它就是会用点麻醉药物，那就是模拟病人睡觉的样子。那我们其实会贴上脑波，那个麻醉深度啦去评估这样子。评估大概你快到睡觉的状态下去看，比如说是鼻子啊、软腭啊、舌根，或者说会咽哪边塌陷。那通常这样对于这个需要介入哪一个部位会更加清楚这样子。比较偏基础内科方式就是会做一个
个居家睡眠检测，或是在医院我们叫 in lab 一个到医院睡个晚上做检查这样子。这个就是如果你是一个打呼的病人，来到我们三军总医院林宏哲林医师的门诊，你会详细的帮他做这些检查。根据你自己的一个经验我们常说好像打呼男人比较多，但是因为我们是做中老年人大哥大姐的服务，我发现上了年纪的大姐们打呼的比率也算高这一方面你的观察呢？其实不管在我美国老师其实跟我说，其实最常见就是病人的主诉啦，会来求诊耳鼻喉科或睡眠医学科其实常见就是伴侣受不了请他的家人就是床伴赶快到这个医院来就诊，因为他打呼影响到家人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女性病人也的确会有一部分会需要就诊这样子。所以在你的经验当中，就是治疗比如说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打呼的病人，是男生的比例高还是女生的比例高？我讲的是就诊以男生会比较高啦。其实我觉得不管是男生或女生，只要你自己有觉得打呼的困扰，或者是你怎么觉得好像晚上怎么睡白天都睡不饱很多人是这样。因为如果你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他的主诉症状一定是好像怎么睡都睡不饱，甚至会影响到身体，造成三高的问题。这个过去我们也邀请到有比如说自己本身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患来做现身说法嘛。那么你刚才谈到了一系列的检查之后，假设有一个病人来到你的门诊，一直跟你说医师我打呼我都睡不着，你就会譬如说好，不管你是做内视镜或做什么的检查，到最后一定可以找得到造成打呼的原因吗？我们通常还是解剖构造上还是会发现一些端倪啦，就是比如说鼻塞那可能就是鼻甲肥大，那可能就是可以考虑用一些药物啦，鼻喷剂这样子先试试看这样子。但是其实睡眠也是它很有趣的地方，我们叫如果要治疗是多层次的手术啦，其实它很复杂，它有时候假设鼻子治疗好，它有可能其他地方也有塌陷的问题啦，都要多次检查甚至包含多次上麻药，就是做睡眠的事情重新评估才可以知道它现在阻塞的位置这样。根据你的这个临床的经验有一个病人如果他主诉症状是打呼，在你的印象当中有没有哪一个病人经过几次的治疗，比如说治疗完鼻子以后又发现哪里有问题，又发现有哪里有问题，他怎么会有耐心好好的配合治疗在比如说鼻部手术的时候就顺便做个内视镜看你同时有没有其他地方有塌陷那这样比较知道下一次假设要做治疗啦，或者说带正压呼吸器的时候就先做评估这样子。毕竟因为就是病人现在工作繁忙，也没有那么多时间这样一步一步来查这样子。谈到了打呼刚才说好像在你的门诊当中是以男性病患就诊的比率比较高嘛，那年龄层呢？其实年龄层从小朋友到60-70岁、70-80岁都会有所以呢，我想这个打呼不是只有很多人以为说年纪大了什么下垂啦，或者比较退化就会造成打呼。不，你知道我曾经认识一个小孩子11岁然后他好像国小5-6年级，胖胖的，你知道他打呼真的让人家很困扰的确，其实小朋友常见他就是合并腺样体肥大，那还有这个扁桃腺肥大啦，甚至他有时候一些鼻子也会合并一些过敏如果鼻子用药也没效，那小朋友的首选就是扁桃腺加腺样体切除是首选，帮他假设有睡眠呼吸中止。那不过通常我们术前可能还是会考虑做个睡眠检测啦，看他这个打呼就是严重指数啦，做一个依据会比较好这样子。刚才说在你们的睡眠外科的治疗上有一个方法叫扁桃腺切除手术嘛，那这个是万一，因为你知道我们过去有个想法是我身体的任何器官最好都不要拿掉。你知道以前大家很多人比如说胆被拿掉都觉得那个胆被拿掉没关系，其实很多的器官它之所以存在是有它的必要嘛。那如果有一个人因为打呼他的扁桃腺被拿掉，日后会造成什么后遗症吗？国外都有研究做过啦，其实这个没有什么影响到这样子所以因为其实如果没有把呼吸这个问题解决，反而以后造成的问题更多啦。像小朋友如果一直打呼睡不好，他上学就会很没有精神这连带都会影响到他的就学的一些表现。所以我们收音机旁有
很多爷爷奶奶、外公外婆是在家里带小孙子。那曾经就有个外公跟我说啊，他们家那个8岁的这个小孙子啊，一个小男孩哦，就是很会打呼。可是呢，他本来是说应不应该带他去看，可是呢，奶奶就有不同意见，说小孩子打呼又不像大人需要治疗，所以这个观念应该是错的吧？其实我们就是还是会建议到医院就诊啊，就是说可以让耳鼻喉科医师看一下说，到底这小朋友他有没有鼻塞啦，有没有腺样体肥大，那有没有扁桃腺肥大？如果说都没有说很严重，那当然是可以不太需要做一些手术治疗。那如果说真的扁桃腺很大，腺样体也很肥大的话，就可以讨论啦。那所以我才说，其实这都要每个病人都不一样。那另外可以做一些睡眠检测，比较客观的依据啊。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是三军总医院耳鼻喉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哦。其实，在很多耳鼻喉科里面，我们都觉得这个包山包海管得很多，几乎你什么症状都会去看到耳鼻喉科。其中虽然我们今天在讲的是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可是刚才大家有没有听到我们林医师一直讲到过敏2个字？林医师，过敏会不会成为现代的名词？譬如说大大小小的问题就跟他说你过敏，然后有时候病人说好啦，那过敏难道没有办法解决吗？好像在耳鼻喉科里面过敏这2个字很常被听到看到。过敏我们还是会去看检查啦，就是理学检查，比如说先看你黏膜有没有很苍白肥大这样子，客观的一些依据，它包括你的症状啦，日常揉眼睛啊，打喷嚏这些，一些客观的症状。那另外就是有一些问卷也可以问啦，就是看你有没有鼻塞这样子。另外其实我们也可以抽血啦，抽血看你的免疫球过敏的免疫球蛋白，叫 IgE 有没有高啊？那另外看你的可以抽一个叫过敏源，那常见大概我们会抽36种啊，比如说尘螨啊、蟑螂啊，一些猫狗毛这些问题这样子，去看说你的过敏的状态这样子。谈到了对猫狗的过敏啊，我2女儿她自己明明对猫毛是过敏的可是他又非养猫不可他就说妈妈这一阵子我这个鼻子也不舒服，眼睛也不舒服，好啦，忍耐一阵子觉得好像和平共处，过一阵子又来了，那这到底该怎么办呢？过敏原检测里面会有一些数值的，这方面过敏原的严重程度啦。那如果说严重程度很高，可能还是建议尽量避免跟这些动物就是长时间接触啦，或是说或许可以让动物到室外这样子，或许可以减少接触的机会这样子。所以刚才林医师你的意思是说，一旦知道自己跟哪一个东西过敏，那真的就没办法，就是远离它就好咯。现在有一个药啦，就是欧洲尘螨萃取物啦。如果说你单纯只对尘螨这个过敏的话，那其实是可以考虑，它是可以每天舌下含做解敏的动作，大概要吃几个月到1年左右。那不过它的缺点是，它目前第一个它健保还没给付啊，另一个就是它的药费1天要大概100块到200块左右，所以还是一些经济上的负担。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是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林医师呢刚从美国的斯坦福大学回来他在斯坦福大学进修了半年，学的是什么？从打呼引起的这个睡眠障碍的问题我们这个话题还没有聊完林医师，我们就下次见，谢谢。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0号礼拜二，经过前几年的疫情好像大家都开始习惯在家里做料理嘛，所以我们这2年当然我们团购橄榄油超过10年，那这2-3年特别受到大家的推崇，就说好，我买好油自己在家里做料理。但是大家很多人又觉得做料理好麻烦那我到底要怎么做呢？那最近我常说怎么书最流行，心灵的书，让你活出自己内心快乐的书，这种书很多。接下来就是料理书那当然丁丁也偶尔会在节目当中介绍这个料理书，可是呢不止丁丁自己看完，我们很多听众朋友看完都说丁丁那个难度有一点高那所以呢丁丁最近有一本书
我虽然7月份视网膜剥离，现在看这个小字有点辛苦，但是呢，我还是忍不住一口气就把我们幸福文化出版社出版的这一本书，我们杨贤英老师他出了这一本书，我把冰箱变财库哦。那这一本书呢，丁丁哦，从头到尾很认真的看，认真的做笔记啊。我就跟老师说，老师，我不是为了要访问你，我是为了以后自己呢要在厨房做料理。而且呢，很多人常说啊，看这种实体书很辛苦啊，但是这本书不晓得是不是有想到这个各种不同年龄层的人，所以呢，它字跟字的行距哦是有一个距离，大家看得比较舒服。所以今天呢，我们要把这本书的作者，我把冰箱变财库呢，我们食材保存研究家杨贤英杨老师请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老师早安。丁丁早安，各位听众大家早。老师，我早就是你的粉丝，从以前呢在电视上经常看到你。可是老师你怎么都没老啊？怎么会没老？丁丁今天早上一开始就吃了糖了，一定有老，不可能没有老。你要说我没老，但是我吃的健康。对，吃的健康会让人家精神，就是精神会很舒服，很好看，所以看起来不老。对，而且呢，老师你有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头衔——食材保存研究家，你知道吗？其实我是有一次看到你跟另外一个主持人在讲你们家的冰箱啊，是。然后呢，我觉得很多人家里冰箱是乱七八糟。这些年不是大家流行断舍离吗？对，很多老师都说啊，你们家算了。可不可以先把你们家的冰箱断舍离？那么为什么我要讲到食材保存研究家就要找到冰箱？应该先从冰箱下手吧。对，您看到那主持人讲我冰箱，他大概都是临时来我家采访，有人来我们家采访，他都是临时，我们没有特别说事前安排，所以他临时就是突然讲说我们要拍一下冰箱这样，所以那种状况应该是蛮凌乱的状况，我不知道看到应该是蛮凌乱的，可是你只要看到你觉得还不错的话，都表示起码我们该有的断舍离就是要做到。所谓的断舍离，我没有叫大家丢掉冰箱的东西，因为很多人就是丢不掉嘛。那假如说你真的想要做这个断舍离的话，冷藏不算，因为冷藏有7天的时间，就先把它吃完哈。那冷冻是比较人家在意的部分，我会建议大家就是说，假如说是冷冻的话，你就先把东西先拿出来看看，一定会有一些过期的。什么叫过期？比方说你保存的肉变质了，就变白色变干了哈，也是一项，就拿出来，干脆就稍微，你要不然舍不得的话，你就稍微烫过，就是退冰烫过，味道不对的话就丢掉。那有些可能就是真的是保存期间很久，塞得太久，你不想吃的，你觉得好像不能吃。就像我来讲的话，我现在很多像香肠之类的，我变得我不爱吃了，放到我家快1年了，就是那个完整的就是真空包放到我家1年，我都会想办法等客人来哈，大家一起，因为它是完整的真空包没有坏，就变成它只是那一小包大概有8条还几条，可是就卡在那里哈，我就一直想办法就把它稍微处理掉，这是一个。那第二个是，假如说你这个东西对你的身体吃的是真的不好，那就干脆就不要留在你的冰箱里面，就朝这个方向。第一个就是过期的，所谓过期就是变质的。那第二个就是说你可能你不喜欢吃的，可是还很完整的，你就干脆客人来，因为它不是坏，只是你可能不爱吃，拿出来先计划好。那第三个是吃的，假如说这个东西吃的对你身体没有帮助，所以有害，比方说像我们年纪大了，腌制品可能太咸的我不太能吃，那就干脆把它丢掉了嘛。可是因为它是好的，被你丢掉以后，你就不会再进来了。所以下次要说你去客家那个地方，要是有人送你好像咸的腌制品的话，你就跟他说我的身体状况不允许吃这个，以后来就吃一点点现成，可是我带回家我会有困扰，就这样拒绝掉，这样就好。慢慢就让你的冰箱好像东西进的都是健康的东西。我看到的那一集，老师你们家冰箱哦，倒不是说整齐到不得了，但是是乱中有序。譬如说主持人，我记得那个主人就好，老师考你，你们家这个东西是什么？老师你是讲出可以顺序的，我为什么要这样子放？我下次煮的时候我要怎么放？我觉得这是一般人办不到的。这是起码的，因为冰箱里面的东西哈，
每样东西你放到冰箱冷冻以后哈，它绝对就看不出是什么东西来。所以我每样东西进冰箱之前，每一包哈我都分包好好的，以后我还要把它贴标签，然后我会把它放到一个盒子里面，就分类的方法。比方说这是肉类的，我就放到肉类部分。那这个是什么？已经煮好的即食包，我就放到即食包的部分。所以每一项我的品项都写得很清楚。比方说丁丁，你今天想来我们家说我想要吃个饭团，我一定会马上在即食包拿出来，说5分钟不到饭团就在你手上这样。所以这种方法才叫冰箱管理啊，因为其实我只是摆放好，所以最起码要有的动作就是把这个部分就是分类好，标签一定要贴好，这是最基本的冰箱的管理。真的，所以我们杨贤英老师才能够把冰箱变财库啊！那当然不是说老师管理好冰箱就会变成赚了很多钱，倒不是啊。他说从采买到食材整个管理跟收纳，让他省钱投资，还可以做环岛旅行，而且还减重12公斤呢。没有谈到一个概念，你6000块让大家吃1个月，而且是吃饱。你知道老师怎么可能？你知道现在随便去市场一趟啊，丁丁要是没有个概念节制1-2千块、2-3千块就不见，而且买回来好像没什么东西耶。最起码先克制自己，因为菜市场很有趣，你知道，菜市场那个真的是一个很五花八门的一个世界哈，很有趣。所以在1000块，那会有优比个100-200块钱啦。万一有些物价上涨的时候，我就会优比一下，大概我最多大超是1000块，然后1000块差不多就花完，我就回来了。所以你要想，当你只有1000块的时候，你最想要买的是什么？比方说我已经计划好，我这次就是要买这个菜那个菜，就要买2把青菜、3种青菜，或者一个什么豆腐类的。我要买的先买回来以后，我在想有什么好的水果，因为传统市场的水果都是当令当季，马上反映出这个季节的变化的食材。整个市场走一圈，我会挑比较便宜一点的，我不要买的最高档的，因为很多盛产的其实不是那么漂亮，可是很便宜的，我就会去买回来。那剩下的看还有什么你想买的，才是这样做。所以主要的东西先买齐，然后次要的多余的钱再买。万一说你看到一个很好的，可能是鸡啦，就是一个煮熟的鸡什么的，很想吃，可是他卖1只500，你可能剩下300，你就不用买了，因为你不够钱呐。就是这种概念的话，就会守得住，大概1个月6000块。而且呢，这1个月6000块，吃的有鱼有肉对。吃的非常丰盛，非常丰盛。所以丁丁自己在看这一本书的时候，我就说我一定要把这一本书放在我们家厨房当工具书而且老师你知道吗？对我们很多中老年人的朋友来讲，现在觉得家里1个人、2个人吃饭好麻烦的，而且现在台湾外食这么方便呢。对。可是你知道，现在大家越来越这种健康概念，就是我要自己煮，我要看得到食材是什么。所以老师，我觉得你这一本书里面，当然听众朋友您一定要来买幸福文化出版的这一本书，杨贤英老师写的《我把冰箱变财库》。那丁丁为什么这么大力推崇？当然有老师自己的一个背景资料，接下来就是老师你这本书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譬如说我举一个例子好了，我们常常说蔬菜盛产的时候你买下来，可是买回去大家就像老师在书里面讲的，还有很多人在家一样，买回来就开始往里面堆，对，等到这个菜都烂了再往外面丢，然后你根本就不知道。可是老师我不懂，你里面讲的很多的菜是它为什么可以冷冻？它为什么可以冰1个月？我不懂那这个我们到底要怎么来分辨呢？冷藏大家就不用讲，是基本嘛。那冷冻是要依你自己感觉说，我吃起来感觉还不错那这些我可以放冷冻，这些菜其实是我这10几年来我觉得吃起来不错，不算来我家的朋友都觉得这个菜怎么那么好吃，这样是才会推荐的方法。所以第一个我们去菜市场先要讲是说，因为新鲜的菜，我还是推荐是说不是每样东西都放冷冻，那当然多的吃不完才放冷冻。我还是推荐是说新鲜的菜当然是现吃是最理想，所以新鲜的蔬菜我会推荐是1个礼拜吃完它就好。我们先讲有些蔬菜它是只能冷藏不能冷冻，比方说像地瓜叶之类的那种东西，冷冻起来你就可以想象到它其实是不好吃的。可是你说有哪些东西它可以冷冻？我们去超商有时候会看到冷冻蔬菜，比方说像花椰菜、三色豆，对，有红萝卜嘛，有玉米嘛，有
豌豆、豌豆或毛豆嘛，那就表示你看就有4种可以冷冻。但有时候你会看到在花椰菜上面它还有一些彩椒之类的，那就表示这些都可以冷冻。所以在这个时候，万一是盛产的时候你再买回来的话，你好好的处理让它冷冻的话，它其实可以，因为冷冻时间就比较长，它其实可以延长这个吃的时间，赏味时间变长化。就像您刚刚一开始丁丁你跟我讲是说，我看到10块钱的彩椒我在考虑要不要买就想说家里还有半个不买。好了，第2个礼拜你再去说，哇，一个30块哎，好后悔，就等于你亏了20块那种概念。可是我跟你不一样，哇，10块跟我讲说你买10个我送你一个100块钱，100块11个。那我要考虑的是什么？我冰箱放不放得下？好，放得下，我11个我通通带回来，那11个可能会让我吃3个月。好，我不马上吃，我就还是有现成的10块，我还是一点一点的放冷藏慢慢吃。到了7月8月以后，你放心，那个彩椒1颗50块70块的时候，我再拿出来吃，那个感觉会觉得哇，我赚了50-60块。所以这样子的方法，这种概念就是先以快乐的概念，会你想吃的。假如说你今天不吃彩椒的话，那你就不能买嘛，就以那种概念你就慢慢先一点一点的先做。我没有要大家说一开始像我的书那样那么多的东西我只是因为那分享嘛。一开始建议大家说，你习惯已经吃玉米放冷冻很好吃，先从玉米开始着手，先这样开始着手。我会推荐是什么？有些可以放冷冻，比方说像青江菜。大家都知道青江菜，那青江菜在台湾算是1年4季都有，好，可是青江菜它算是比较低价的，那高价的时候像台风季节的时候很贵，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调配。但我会这么讲是因为青江菜买回来大概都会有，假如说你在传统市场大概都会1斤左右，1斤有时候你可能吃不完，没关系，你买回来以后你把那1斤你可能先吃掉一点，你吃不完的部分用盐，我们有泡澡的方式，上面有讲说加多少的盐，因为那盐量不能太多然后把它腌制，就是抓腌，有点像雪里红的概念，切好放到冷冻。好，那下一次你可能煮汤你没有菜丢下去，那我比较建议是煎蛋，所以我每次早上起来有时候没有菜，我就把那1包青江菜丢到我的蛋里面打一打，连盐都不用放，出来那个青江菜味道又嫩又好吃。所以我会推荐说你先从我们认识的菜开始做起。所以刚才我们的杨老师讲了这个当然很多听众朋友可能都比丁丁比杨老师更会做料理是，但是你是不是有这样做？而且很多人说我们3菜1汤3菜2汤很快就做好。对。但是现在很多人说，丁丁是不是年纪大了？就觉得那个变化真的比较不容易。而且呢，就像老师讲的，譬如说菜很便宜的时候，大家就觉得怎么菜吃不完？对，价格也升。可是等到台风季菜贵的时候又舍不得买。所以老师你刚才讲青江菜我以前不爱吃青江菜，后来我就有一次我到朋友家里去，他不知道怎么做料理，我觉得青江菜不错那我就说你怎么说？因为他妈妈爱吃，所以便宜的时候就买来冷冻。他也会冷冻，是，好强哦，老师。你知道很多人的第一个概念就是对叶菜类都觉得不能冷冻，所以有没有一个选择的标准就是我刚刚讲说你可以试，假如说这个像苋菜来讲的话我会拿个2根去放到冰箱冷冻试试看，拿出来觉得好像比较老，纤维比较老或不好吃的话，我就不放冷冻。我是用这种方法，就有点像神农氏百草那种方法，我就一个个去试它，试起来效果就比方说要这样切那样切，会比这种切法那种切法保存起来会吃起来会比较好吃。没有一定要这么做，可是你可以先看我的书是怎么做，然后你可以尝试一下不同的。比方说可能我书上没有讲的是，可能没有讲青江菜，可能没有讲什么菜，可是你就是有那么多，你先试试看。用我们的方法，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有一个大略，大概就是盐浴法。好，因为你盐一抓腌以后，不要太咸的话，一抓腌以后它其实它的体积会缩小，体积缩小不算，它的色泽它的味道其实都被保存住，所以不用担心说那个盐会不会不健康，因为我们的盐量控制的刚好是一个人一天可以控制的量，那种成分的话你就可以试。那第二个你可以怎么讲这我书上没有讲，是说你可以到 Seven 或全家去看，他那边会教我们多这种可以冷冻的东西。比方说 Seven 有关东煮，丁丁你看你在关东煮里面你看到的是什么？什么米血啦、贡丸啦、香菇啦、香菇、萝卜、玉米，对不对？你看香菇你跑出来了，它香菇你认为它是
店员把香菇新鲜的洗干净弄干净放进去吗？不可能，它是从冷冻库直接下到关东煮的汤汁里面，因为他们一贯作业嘛。那你看它可以放冷冻，我能不能放冷冻？所以你看香菇能不能放冷冻？所以我还讲说，我都常会去 Seven 看啊，它有高丽菜卷呢，也就是高丽菜能不能冷冻？以前我觉得不可以，看了老师的书才知道可以， 对不对？所以像这种方法，就是说有些概念哈，我们会大略会讲说，用这种概念去观察哈，因为每个人可以吃的样子不一样。我有一个朋友，他就跟我讲说，他觉得不可思议，你怎么会把胡萝卜放冷冻库？我跟他说很好吃，因为胡萝卜放冷冻，它就炒起来就软软的哦，有甜甜的。他说胡萝卜不能这样吃，胡萝卜要炒得脆脆的。他们家一天，他们3个人的量可以吃到6个红萝卜，可对我们讲6个红萝卜，我可能要吃1个月，因为我们家的不爱吃，我们就用隐藏法让它度过去那样。每个人吃的不一样，可是就根据这个理论哈，你可以去尝试看看。好，我还讲是说为什么可以变财库，就是说因为我们是在便宜的时候大量买并不是丢掉它，就做适当的保存，它延到我后来物价上涨的时候再拿出来利用，是有点像股票的概念股那样，我低价买进，好，当然高价高点的时候我卖出，是不是等于利空出尽的那种概念嘛？所以用这种概念去处理我们冰箱，它当然会变财库。那第二个是我们吃到的是健康的食材嘛，因为那些菜都是新鲜买进来，就像你讲的说，我那个时候买进，我就是吃那个春天的菜，我居然在夏天吃得到，因为它一定被我们冷冻保存住嘛。也就是说我们吃的食材都是健康的，都是新鲜的，那当然就会健康啊，所以又可以省到钱又赚到健康，那就等于是健康就是财嘛。所以对我来讲，就是用这个概念去处理这个家里面的所有的经济，就是用这种方法。没错，我们刚才杨老师谈到一个重点啊，我把冰箱变财库，倒不是说真的去赚到很多钱，而是呢，譬如说逢低买进。那当然很多人听到这里会觉得，丁丁不用啊，我们家要断舍离，所以呢便利商店、超市就是我家的冰箱，我要再来买一把就好。但是老师，我看了你这一本书啊，我有学到一个概念，就是譬如说，现在如果是这个菜的盛产，它最便宜，又是当令当季，我买回来不是放在冰箱让它烂呢，对，是处理好，然后让你的3餐变很方便。我觉得是这本书的精髓。对，因为不反对说你要吃一把到超商去买，我不反对。可是很多人是吃一把，其实那把也烂掉了。我们每次出去玩环岛的时候，我女儿你只要一出门，她就跑到小超商去买那一包。她说一包很划算，才250公克，吃得完。她一餐顶多吃50公克，叫不常吃蔬菜的人，她一餐吃50公克，第二餐50公克，那剩下的150公克，她不想再吃了。他就把它丢掉了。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因为你去超商，你只想买一把青菜，可是有其他的，可能有甜点有什么特价品，你会无意中你花30几块到超商买一把青菜，可是你花了300-400块买其他的东西，因为它诱惑比较大。那我们要省钱的话，尤其那些东西可能不是我们应该吃的，可是就是买了就是会吃嘛，所以那些诱惑的话，我会把它杜绝掉，因为那些都不需要的嘛。所以我会建议说，假如你可以这样做，那没问题，一把青菜，最起码把剩下的，我们不要你多嘛，就是剩下2根嘛。一把青菜饺，青江菜饺5个嘛，对不对？你吃3个，你剩下2个，你要丢掉钱，你把它洗干净，像我的方法处理好。好了，你至少你下个礼拜，我想吃，我外面台风下雨干嘛的？我能不能不出去？可以嘛？我煮个泡面嘛，就把那个青江菜有没有？那从冷冻库丢到泡面里面，加个蛋。你不就是等于赚到了，对不对？你看听起来有没有很营养？真的，对，所以用这种方法、这种概念，就你不要先排斥说丁丁我就是不想，没关系，你买那把青菜，有本事你就不要把它浪费掉，要不然就要像我讲说，你去了好，我没有浪费掉，我去了，可是我看他卖那个大福新鲜的，我想吃。我常常这样子，我每次跟我女儿就是我们好吧，我们去她要的超商去看呢。她说妈妈，我跟你讲，我去超商，因为我觉得很快乐，是因为它是一把一把的，没有压力我根本都不用认识什么什么的。好，去了以后我们就买一把青菜，是真的只有买一把青菜，然后带回将近1000多块钱，不是钱。我相信每一个人对不对都会这样子，对，尤其是每一个季节那个超商都会推出什么特价品，所以我跟他说我拒绝跟你出去。因为
实没有尤其是你是刷卡根本都没有那个1000块的感，对，所以试试看啦不要排斥，你可以用你的方法，是用我的方法去保存它这样子。对，所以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是杨贤英老师讲到了食材的保存。当然我们杨贤英老师再度强调，他绝对不是料理大师，对，但是他可以教我们用这些食材如何变化出简单的料理，而且是好吃的对，这本书是幸福文化出版还没有聊完老师，我们就下次见。好，拜拜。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0号礼拜二其实很多听众朋友都有营养保健的需求只是呢要如何选择，这也是我们在节目当中我们会开辟不同的单元来跟大家做说明的。如果您对于这种营养补充的概念需要讨论，您可以打电话给丁或者最近丁接到很多听众朋友的电话，譬如说五花八门的啦，家里有很多法律问题的啦，或者有身体健康方面要讨论的，没问题，只要您打来丁没有在录音，我们都可以好好的讨论。或者您要加入丁的 LINE， 您可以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接下来我们来听听赵轩自播的医疗资讯报道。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今天要跟您分享的是联合报元气周报2023年9月3日由记者巫宏伟所报道的脂溶性维生素 E、抗氧化、保护血管、坚果、健康油脂、绿色蔬菜都是维生素 E 的主要来源。维生素 E 是什么呢？实际上，维生素 E 是由抗氧化生育醇和生育酚8种元素组成，其中在体内主要有生理作用的是为一种淡奶油的黄色油状物，可以溶于油脂溶剂中，对可见光稳定，不过容易被紫外线或高温破坏、易氧化。中国医药大学新竹附一营养师黄玲慧指出，维生素 E 对人体而言具有抗氧化、预防血小板凝固、使血管扩张、保护血管内皮细胞等功效，且对于心血管疾病、癌症、白内障、阿兹海默症都有正向的帮助。黄玲慧表示，若身体缺乏维生素 E， 可能会造成溶血性贫血、肌肉无力、视力问题、免疫系统变化、麻木、行走困难和颤抖以及平衡感差。不过平日饮食均衡者不太会有缺乏维生素 E 的现象，除非长期未摄取油脂、坚果或患有遗传性罕见疾病的患者、脂肪吸收不良者。维生素 E 其实广泛存在于各种食物及油脂中，如坚果种子、葵花籽、杏仁、榛果、花生。植物油有小麦胚芽油、葵花籽油、玉米油跟大豆油。绿色蔬菜、菠菜、花椰菜。均衡饮食下，不需要额外高剂量的来补充维生素 E， 只要每天摄取适量的坚果、健康的油脂及绿色蔬菜，都能摄取到维生素 E。黄玲慧强调，市售的单方维生素 E 补充剂大多高于建议摄取量，一般人无需特别补充，从饮食中摄取到足够的维生素 E 就好，否则过量会有隐忧。饮食不均衡或外食族群，建议可以使用一般综合维生素来补充饮食当中所缺乏的维生素 E 即可。此外，民众在选购市售的维生素 E 补充剂时，不一定会标示每剂的毫克单位，而是标示国际的单位 IU。民众挑选时应注意包装上的标示，确认适合剂量再购买。过量摄取维生素 E 可能会造成副作用。国军桃园总医院新竹分院药师刘彦君指出，临床上试验发现，若过量摄取高剂量的维生素 E 补充剂，反而可能会增加出血性脑中风的风险，或导致腹泻、头痛、恶心、视力模糊、皮疹等症状。刘彦君解释，维生素 E 是体内经由肝脏调节浓度后输送到全身。从食物来源摄取的维生素 E， 除了部分供应全身外，
其余没有使用到的维生素 E 则会经过代谢途径，最后随着尿液排出体外。所以基本上只要肝脏功能健康、正常代谢，维生素 E 就不会过量，除非摄取量严重超出肝脏的负荷。刘彦君建议，民众可以根据卫福部提供的国人膳食营养素参考摄取第8版，了解各年龄层建议摄取的量及上限的剂量。例如19岁以上的成年人，建议摄取量为每天的12毫克，上限是1000毫克。刘彦君提醒，若有需要使用高剂量的补充剂，最好还是经由医师评估后再使用。尤其本身有出血性的疾病、糖尿病或视网膜病变、维生素 K 缺乏的患者，因为平时会另外服用药物，可能会导致摄取维生素 E 时和药物交互作用，造成其他健康的风险。例如，同时服用维生素 E 和抗凝血的药物，可能会增加出血风险。同时服用维生素 E、K 会造成维生素 K 的作用降低。那哪些食物富含维生素 E 呢？坚果种子有葵花籽、杏仁、榛果跟花生。植物油有小麦胚芽油、葵花籽油、玉米油跟大豆油。绿色蔬菜有菠菜、花椰菜、油菜跟莴苣。那下一篇跟大家分享的是脂溶性维生素 K， 这是由记者林静佳所报道的，服用抗凝血药物不要大量摄取富含维生素 K 的食物。维生素 A、B、C、D、E 是民众比较熟悉人体必需的维生素，但维生素 K 比较少人有注意，营养师也少有机会做卫教，主要是因为维生素 K 容易从食物中摄取，甚至肠道中的细菌也能够自行制造，只有新生儿可能会缺乏。一般人饮食均衡都不太会有维生素 K 不足的问题。彰化基督教医院营养师陈威君说，维生素 K 的作用有2个，其一是凝血。维生素 K 是凝血功能中重要的营养素。血液中凝血作用需要透过凝血酶原、凝血相关蛋白质和钙结合，进一步到凝血作用就需要充足的维生素 K。维生素 K 也可以维护骨骼健康。骨骼在造骨细胞形成上也需要维生素 K 才能够建构。彰化秀传医院营养科组长杨雅文也说，民众大多知道维生素 D 对骨骼健康重要，但维生素 K 也很关键，可以帮助骨质钙化。长者要补充钙质，也可和维生素 K 的食物一起补充。维生素 K 具有凝血功能，因此缺乏会影响凝血的时间，严重甚至会出现大出血。杨雅文说，民众只要正常进食，大多都不会缺乏，也不需要另外补充。成年男性每日所需要的维生素 K 是120微克，女性每日需要90微克。维生素 K 缺乏的族群主要是新生儿与熟龄者。新生儿每天所需要的维生素 K 大概是2微克。新生儿的食物主要来源是母乳，若母乳中缺乏维生素 K， 就会影响新生儿。陈卫君表示，新生儿会缺乏维生素 K， 主要是吃得少，体内储存量本来就少，肠道菌落也都还没有建立。有时医师评估住院中的新生儿有需要，也会以静脉注射维生素 K。陈卫君说，维生素 K 与维生素 A、维生素 E 一样都是脂溶性。维生素 K 的来源分为 K1、K2、K3。K1 的来源是食物，例如绿色蔬菜。K2 的来源是微生物，例如纳豆、泡菜、cheese 等发酵食品。K3 则是化学合成的，但 K3 经研究毒性比较高，现在市面很少见。杨雅文说，富含 K1 的蔬菜像是菠菜、莴苣、甘蓝以及植物油、油菜籽油、大豆油、橄榄油等。K2 除了发酵的食物，还有肉类，包括鸡、猪、动物内脏、肝脏及乳制品都有。特别是 K2 也可以经由肠内菌制造。每天要怎样吃才会有足够的维生素 K 呢？陈维君指出，
叶菜类每100公克的高丽菜就有108微克的维生素 K， 一般店家烫青菜一盘就超过100克，等于每天吃1-2盘就能达到足够的摄取量。菠菜每100公克有493微克的维生素 K， 芥菜维生素 K 含量更高，每100公克就有592微克。水果、肉制品虽然也有维生素 K， 但相对比较少，像奇异果每100公克只有41微克的维生素 K。陈维君表示，维生素 K 属于油溶性，若是胰脏癌进行切除手术后导致身体油脂吸收比较差，多少会影响维生素 K 的吸收，确实可以多加注意患者的身体状况。但即便如此，也很少开药额外补充维生素 K。虽然普通门诊很少建议补充维生素 K， 但有的住院患者使用抗凝血药物过程，监测到凝血功能异常，还是会适时的补充维生素 K。也有患者住院期间施打比较多的抗生素，打太久而影响肠道的好菌、坏菌都没有了，自行合成的 K2 比较少，就可能需要口服补充。民众可能会疑问，若吃太多富含维生素 K 的食物，是否会因为凝血太好而变血栓呢？陈维君说，维生素 K 补充水分为口服跟注射，相关研究也指出，即便一天摄取45毫克，也就是45000微克，也不会有血栓的问题。因此，口服吃进太多维生素 K 不太会有问题，但维生素 K 注射直接进到血液，若过量会产生副作用，像是过敏、支气管痉挛、心脏停止等严重的后果，因此药师都会比较严谨。民众服用抗凝血药物的期间，并不会建议完全不要吃富含维生素 K 的食物，但不要大量吃，定量为佳，否则抗凝血药物和维生素 K 有拮抗作用，药的效果也会被影响。杨雅文也说，维生素 K 负责活化肝脏与血液中的凝血蛋白质，帮助维持血液正常的凝固作用。肝肾功能不好，若多补充维生素 K， 小心有副作用。孕妇、哺乳妇额外补充也需要和医师讨论。那哪些食物富含维生素 K 呢？ K1 有菠菜、莴苣、甘蓝、油菜籽油、大豆油跟橄榄油。K2 有纳豆、泡菜、起司、鸡、猪、动物内脏、乳制品，也可以由肠内菌制造。那以上的资讯提供您做一个参考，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